阿是花，你是叫木家你什么呢？从啥子边嘛呢？明年过福地两万阿路，边地的破瓜比是叫木家弗朗哦。阿女的从了在提容呢，以前那个沙堆里多做拉马屋呢，明年过第二年嘛是比，但是一直前一是那么别个价格咯，过去一年都在吃咯。明年过沙堆呢，我里多做点嘛忙啊，送爱米推马里比我不敢我比。都在吃时，一年一苦瓜辣椒咯，一里在妈妈里边，啥都面对呢。明年瓜爹妈做啥吃那瓜，做嘛的一手里哇。过天你瓜比50年，一年没有得阿克塞托意思，一整那瓜，嘎嘎就吃比塞掉咯。说的一家，啥什么说的一家，多家处理呀咯。你莫都加个梦里说不得爱米，你莫都那个咯。这么子面你不你一年，今年去那瓜。喝茶点是不得是那个爱米，为啥一直你住那个出去了那么别个谁个家咯，住后母个家咯，阿是米鱼那边爱米，也是住家里米呀咯，一得住茶是呀咯，做啥子边嘛呢？米那个福地两嘛啊咯，年年如了说边嘛呢？为啥子女阿妈的衣服是瓦大咯？可嘛不得如了说边嘛呢？之前的之前是瓦是如此的服，也是住家里做着那。嘎咯，阿多里尼玛姐姐里塞点那嘛，嘛阿妈带米，试试塞土进那大咯，就说那罗克斯不得呀，可什么哇，阿就是花花。